每个学校附近都有一个让你印象深刻的小吃店。今天要介绍的这家咸酥鸡店，没有显眼的招牌，店里贩售超平价的咸酥鸡和薯条。相信阳明国小的校友们看了一定会边流口水边呐喊，好怀念呀！位在阳明国小大丰路侧门，有间没有招牌却常常大排长龙的无名咸酥鸡。经营多年的咸酥鸡老店，即便调整过价格依旧非常平价，一份咸酥鸡50元，满满一整包吃起来超满足。除了咸酥鸡之外，这里也有卖飞轮、甜不辣等串物，一串价格只要7块钱。这么便宜的价格，怪不得会吸引这么多客人上门。薯条也是必点餐点，这里还有很特别的点餐方式，看你想要吃多少钱，老板阿嬷就会加多少分量给你，想吃多或想吃少都可以。这里还有一个人气商品，就是五谷肉条，吃起来带点甜味的肉汁，香酥又不油腻，甚至被网友评为全高雄最好吃的咸酥鸡。小巷弄中咸酥鸡，地址高雄市三民区大丰2路364巷7号。营业时间15点30分到18点，设完为止，周日公休。在地高雄人都爱的咸酥鸡店，随便搜寻评价都是好评一面倒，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，都逃不了这家咸酥鸡的独特魅力。